嗨，我是姐姐莎，今天要来分享 Etude House 秋冬的新品。这次推出的是九宫格系列的新色，色号是粉黛乱紫草，还有跟之前网友许愿想要看的 Rose Crush。 因为这盘的讨论度蛮低的，我印象中出这一盘以前还有出一个郁金香，相似度应该有高达 80% 了吧，有一点鬼打墙。那今天的影片我会每盘各分享两种妆容，一个会比较日常一点，另外一个妆容会稍微加重一些，步骤也会稍微繁杂。除了分别上两种妆容之外，还会有手部的刷色。如果你们对这个主题有兴趣的话，我们就直接开始。这次秋冬出来的颜色非常温柔，它的主色调颜色都会稍微沉重一些，这个沉重不是指很深很浓的意思，是色彩饱和度上的对比度拉很低，所以相对来说颜色更安全。目前用肉眼看到的话，颜色好像都蛮接近的。等等我们手部刷色来看看颜色会不会太雷同。Bagel crab. Oh, hi.
seeing. I just wanna run, disappear for good. I wanna tear myself apart and create something new. Oh, just leave me be the way I always was. Oh, just let me be. I can't bear hating me. Oh, leave me alone. I can't leave on like this. I need to learn how to cherish and love my little self. I just wanna be.首先，粉黛乱子草总共有六个雾面色，三个亮片色。这颗雾面色比较偏干一点。其中这个雾面色里面夹带稀少的亮片，我怀疑它是不是要制造一点点缀感。用肉眼看不太明显，手部刷色也是看不太到，用刷具刷在眼皮上更没有效果，可以说几乎没有存在感，只能用手指上先点压，之后再往上晕或是往前晕才能看到亮片。不过亮片蛮低调的，还会些微掉粉。想要把这些稀疏的亮片留在眼皮上的话，需要用眼影打底膏才会看到些微的亮片。眼影棒我也试过了，一样是稀疏到没有存在感，所以这一颗的话没办法期待亮片有多明显，但不会影响我对这盘的喜欢。这一盘的配色从刷色就可以感觉得到，整体主题很呼应秋冬的暖感。其实它的亮片也不是属于超爆闪的，但一样可以衬托整体眼妆的立体层次度，尤其是这一颗，当然里面任何一个粉色都很好看。另外雾面的这一颗调得很好看哎，跟裸面四个眼影的二号色这一颗很像，它们都是粉里面加了灰色调，这种色系看起来更温柔。Etude House 的粉加的灰是偏浅的灰，所以更适合拿来打底。这颗粉质的透明度算高，所以可以叠加调色上升级很多。最后一颗咖啡色可以把眼妆调得更深邃，搭配里面其他色可以做加深的动作，去创造不同的眼妆，也可以当眼线色。整盘来说没有废色，虽然说没有丰富的层次，但非常适合新手，也不容易出错，要浓要淡都能胜任的一盘眼影盘。再来是观众在我们影片下面留言说想要看 Etude House Rose Quartz 九宫格眼影盘的妆容，这个连我去找真的也没什么人分享，加上台湾 Etude House 的公关好像没有发这一盘公关出去，讨论度不大的眼影盘是不是真的就那么的不实用呢？我们先来看手部的刷色，再来聊我对这盘的心得感想。Disappear for good. I wanna tear myself apart and create something new. Oh, just leave me be the way I always was. Oh, just let me be. I can't bear hating me. Oh, leave me alone. I can't leave on like this.I need to learn how to cherish and love my little self. I just wanna be. Hey, yeah, hey. I just wanna be. Hey, hey, hey. I just wanna be. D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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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o. I just wanna be. Hey, hey, hey. 我忘了录到画眼线的步骤，就是用这一眼补上。
就可以知道这盘有多活泼，可能很多人会觉得比较适合夏天使用，其实没有一定啦，依照自己的喜好去上妆就可以啦，除非是不适合你的肤色，或者是中眼皮比较不适合这种彩度的眼彩盘，只要画得好看，没有一定要在哪种季节使用某色系的眼彩盘。它这里面有六颗雾面色，三个亮片色，但是没有珠光色，两盘同样都是有一个最深的咖啡色，一样都是比较干一点，两个主色都很显色，新手的话下手要轻一点。这盘颜色虽然看起来很有亲和力，但几乎每个颜色都很饱和，里面有一颗粉色应该会有点荧光感，有一点珠光的效果，用手上比较容易显眼皮泡泡的，范围尽量不要画太高，不然就要搭配这一颗，别看它是比较深的颜色，晕开之后就会比较透了。泡泡眼的话尽量避免这两颗叠加，原本眼泡可能没有那么肿，但画完可能会让别人误会你昨天有哭过，那只是这两颗的问题。其实这盘我还蛮意外，我觉得还蛮 OK 的。我知道你们一定觉得我在鬼打墙，刚刚说它会显眼睛泡，现在又说喜欢它，其实只要略过刚刚说的那个问题，这一盘我觉得算是蛮完美的一盘，因为它的颜色不会相近到怎么画都很像，常常会使用这种九宫格眼影盘，想要创造两种以上的妆容，就是需要这种配色稍微跳好几个色阶才能达成。重点是这次的亮片无敌漂亮，亮粉都很服帖，如果用手不刷色真的看不出来两个有什么不一样，但他们俩真的还有不一样的地方。我用我自己的感觉形容一下，幻想一下，这一颗像穿了透明雨衣，里面全都是亮片，不管是哪一种角度都可以看得到亮跟微闪，它可以帮你提升眼妆的亮度。有时候上雾面眼影看起来会比较容易干燥，眼皮整体感觉很平面，加这一颗的话会增加眼睛的立体感，那这一颗的话完全就是闪度，所以这就是这两颗的差别，一个是亮，一个是闪。第一层先用右上角这颗打底，如果觉得不够闪的话，可以再叠加左下角这一颗，眼妆就会更美了。当然如果不想太闪的话，
后面这一颗就可以不用加了。这种亮片真的蛮有水准的，亮片真的升级超多。如果你们之前有看过我拍玫瑰香槟那部影片的话，就会知道我对那一盘的评价不是那么喜欢。当然彩妆这种东西就是蛮主观的，就见仁见智咯。如果要我选之前的香槟玫瑰跟这盘的话，我毫不犹豫的推九宫格这一盘。它能使用的颜色跟能创造出来的妆容比香槟玫瑰还多，而且价格又更便宜，也更实用。最后总结一下我对这两盘的想法，我这样四个眼妆画下来，对它们粉质跟服帖度还有颜色配置都还蛮满意的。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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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虽然 Rose Quartz 的颜色看起来比较活泼，可能会有人觉得不适用在秋冬，但我觉得没有差别。颜色只要你妆容搭配合不合理就好啦。唇膏有没有搭到？服装造型有没有搭到？没有一定要在哪个季节才可以用的眼影？难道夏天就不能用绿色、咖啡色吗？其实不要那么局限，想要更深邃的眼妆，也可以搭配最后一颗去叠加，画出来的效果也很不一样。加上亮片的亮度跟闪度，真的都蛮漂亮的。这次真的不得不双手给它用力的鼓掌。原本我以为我不喜欢这一盘，但是画出来的效果还让我蛮惊艳的。再来是粉黛乱子草，听说这一盘里面的配色早就已经打动我的心了，打动我的心，打动我的心。因为它的配色跟 Roman 的二号很类似，虽然刷色是有差，但是它的粉全都是带有灰调的粉，增加更多暖度。觉得这一盘怎么画都不会摔车，有太阳刚下山散发出来的感觉，像棉花蓬松的柔雾感，就是相机失焦找不到边界的那种视觉。这种调色就是我的菜，每颗颜色调的都恰到好处，虽然亮片不是很闪，但也是配得刚刚好。这是一出来就立刻吸住我的眼球了，可能形象的那个草又吸引到我了，所以今天这两盘我都很推。如果是我自己私心要选的话，我还是会选粉黛乱子草，太粉嫩的颜色跟带灰调的粉，我个人私心是喜欢这种灰调的粉。但是 Rose Quartz 的亮片真的很美耶。算了，我两个都喜欢，希望你们也会喜欢我今天的分析跟分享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帮我们按个喜欢，记得要订阅我们的频道跟追踪我们的 IG， 我们每个礼拜都会发布影片，要开铃铛才不会错过每个影片的通知哦。那我们就下个影片再见，拜。Oh, baby.